爸是工地搬砖的，我妈是餐厅刷碗的。可在我高考结束的当天，他们竟然开着劳斯莱斯来接我回家，甚至连衣着打扮都是上流人士的模样。这操作属实让我惊掉下巴，不免心中一顿感慨。爸妈为了给我庆祝毕业，竟然花费如此代价去租借这么一副行头，感受到了爸妈的良苦用心。我泪流满面地扑进老妈的怀抱，向老妈心疼道：“妈，租这么贵的车，您以后要多刷多少个碗啊？我爸要多搬多少块砖啊？”而老爸老妈却对视一眼，尴尬道：“儿子，其实这是咱自己家的小破车。”听老爸的语气不像是假的，我瞬间满脸的震惊。随后老爸看着我摇了摇头，叹气道：“哎，儿子，瞒了你这么多年，我实在是有些心痛啊。其实我们家很有钱的，甚至多到可以擦屁股啊。”那妈，你手上的裂痕不是常年刷碗导致的吗？而老妈也让有些不好意思。妈那群姐妹天天约我去搓麻将，妈不好拒绝。为了瞒你快有10来年没保养了。那老爸在工地搬砖是怎么回事？老爸也挠了挠头。我本来是去工地视察工作来着，开发了好多地皮，这一来二去就被你妈说成去搬砖了。只是一瞬间，18年穷苦的过往经历从我脑海中一闪而过，我竟然是个富二代。没等我反应过来，高考考点门口的劳斯莱斯已然成为了人群的焦点。眼看不少学生和家长向这边涌来，甚至还有一些采访考生的记者。老爸实在不想和他们纠缠，拉着我便上了车。走，我们先回家。到家后我一五一十全告诉你。一路上我都在沉思着，显然在短时间内无法接受这个事实。回到那个破旧的小家，老爸握着老妈的手正坐在我的对面。儿子啊，爸妈也不是要故意骗你的，我们当初只是想让你学会自力更生，锻炼自己，避免家里的财产让你变成一个纨绔子弟。现在你高考完了，我们合计着也该跟你坦白了，这些年来辛苦你了。我嘴角抽搐着，所以说我真的是富二代。老爸老妈同时点头，真没想到自己被骗了这么多年，小丑竟是我自己。随后我突然想到了什么，向老爸问道：“爸，我真是你们亲生的吗？”我已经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亲生的。老爸大手一挥：“当然是了，咱俩难道不像吗？都是一样的英俊潇洒。”老妈也在一旁笑道：“儿子呀，你也别想太多了。总之我们家很有钱就对了，你花都花不完。”说着还向老爸使了个眼神。老爸笑着从怀里掏出了一张金卡：“儿子，这张卡没有额度限制，我专门让人给你办的，你拿着随便花。”而我却挤出了一丝苦笑：“老爸老妈，你们先给我一点时间，我得冷静一下。这张卡我就先不要了，我先回房间了。”说着我起身走进了房门，只留下了面面相觑的爸妈。老婆，这情况怎么跟我想的不太一样啊？老妈狠狠地瞪了一眼：“你以为咱儿子是什么人？这可是我儿子，难道会见钱眼开吗？”老爸赶忙讪讪一笑：“不，我可没那个意思。”儿子一时间接受不了，很正常，给他点时间，反正迟早都要面对的嘛，咱们就再等等吧。老爸点了点头，随即道：“那老婆，咱们是不是也可以搬回咱那大别墅？这小破屋子潮的都快把我老寒腿都住出来了。不行，要等儿子什么时候想开了，并且愿意回去，咱们就什么时候搬。不过咱们现在也不用装穷了。”就在这时，我换了一套衣服从屋里走了出来。老爸老妈，我们班今晚开毕业宴，在森林皇庭，就不在家吃了。老爸听闻顿时乐道：“要不要老爸开劳斯莱斯送你去？”我摇了摇头：“不用了，我可不想引起骚动。”随后我便匆匆走出了家门，而老爸却在家里若有所思。森林皇庭怎么这么耳熟呢？随后一拍脑壳，这他丫不是我旗下的酒店吗？老妈也是刚反应过来，连忙道：“赶快打电话通知过去，告诉他们大少爷今天光临，让他们擦亮眼睛。”另一边，我刚到森林皇庭大酒店就碰上了二胖，人如其名，身材肥胖，是我的高中同学，也是我的铁哥们。看到我后疯狂的招手：“寻哥，你可总算来了，你知道这是谁找的地儿吗？听说这森林皇庭可是良城最豪华的饭店，咱们可消费不起啊。”我无奈的摇了摇头，表示我也不知道，只知道是班主任在群里发的位置，但具体是谁定的还真不晓得。随后我们便走进了酒店，确实如二胖所说，这里的消费非常昂贵。当询问了服务员后才知道是班长给定的，但却不知道为什么服务员看你的眼神却有些许的惊慌。等我走后，着急忙慌的拿出了对讲机：“各部门注意，各部门注意，少爷进入酒店了，目前正在前往250号包房。”瞬间，对讲机的另一头便传来了同样亢奋的声音：“收到，欧洲鲍鱼龙虾皇家套餐还有5分钟送达战场。收到，82年拉菲已准备就齐。收到，高质量御姐服务生已到位。”而我却对此丝毫不知。当我们打开包厢的房门，已经有不少同学聚集在这里了，活脱脱一股刑满释放的味道。见到我们二人进屋，便有同学开始起哄：“寻哥、胖哥，你们可是迟到了，等会可要自罚3杯。”而我也是尴尬的笑了笑，随后扫视着整个包厢。其实今天来还是有一些其他目的的。很快我便从人群中找到了自己想要找的人，眼中掠过一抹柔情，朝着他便走了过去。正在聊天的几个女生看到我过来，也突然停了下来：“小晴，小晴，林寻过来找你了。”女孩叫苏晴，是班上的学委，和我关系特别亲近，高考前总是一起在教室里复习，是班上公认的 CP， 彼此之间也是暗生情愫。只是高考在即，我们谁都没有点破。我站在苏晴的面前，看着她道：“你今晚上很漂亮，平时在学校的时候都是禁止化妆的，而今晚的苏晴的确漂亮的让我有些心动。”几个女生顿时在一旁起哄来，苏晴的脸上也带着些许笑容：“谢谢，你今天也很帅气。在以前我根本没有想过谈恋爱，一心只想着高考，但现在也是时候该考虑了，所以我打算今晚表白。”随后我想苏晴笑道：“吃完饭可以一起走走吗？”还没等苏晴同意，一个女生便戏谑地看着我：“哎呦，林大帅哥，你是不是准备跟我们家小晴表白呀？不许开玩笑！”苏晴瞥了瞥美貌，瞪了他一眼。见周围起哄的同学越来越多，苏晴的脸上却露出了一抹不自然，随后看着我带着歉意说道：“对不起啊，林雪，我不能答应你。”只是瞬间，整个包厢都安静了下来，所有同学都意外地看着眼前的一幕。我脸色一僵，牵强道：“我可以问一下为什么吗？”就在这时，一道推门声响起：“抱歉了，林雪，苏晴已经答应做我女朋友了。”众人看去，只见一名男生走进了包厢，后面还跟着高中的班主任，而男生正是毕业宴的发起人班长秦昊。我闻声瞬间难以置信：“苏晴，他说的是真的？”
苏晴抿了抿嘴唇，虽然眼中透露着一些不忍，但还是站起身来走到了秦昊的身边。秦昊微微一笑，便顺势握住了他的手，对众人说道：“大家听我说，今天当着班主任与各位同学的面，我正式宣布，苏晴是我的女朋友。”语音刚一落下，众人就鼓起了掌声。虽然不少同学有些尴尬，但是跟着鼓掌就对了，而我则是呆愣在了原地。林寻，我们不合适的。这一年来，感谢你的帮助，我一直把你当好朋友看待。如果让你有什么误会，那我向你道歉。我看着说出这番话的苏晴，瞬间让我感受到如此陌生。所以说，你是把我当傻子一样耍，是吗？苏晴根本不敢直视我，而他身旁的秦昊却出声了：“林寻，你什么意思？搞得好像我家苏晴欠你的一样。”但我没想到的是，就连我的班主任竟也替他发声。是啊，林寻，苏晴跟秦昊在一起了，你应该祝福才是。我有种直觉，班主任一定是被秦昊收买了。本来还想敬杯茶感谢一下3年来的教导，现在看来没必要了。而在场的所有同学里，也只有二胖看不下去了。秦昊，你丫真过分！我寻哥招你惹你了？事情既然都这样了，你还在这阴阳怪气。随后我赶忙制止了他，避免他引火上身。但我还是想确认一下，随即扭头向苏晴问道：“你真喜欢他吗？”我是多么希望他的脸上能出现一丝挣扎，但我还是失望了。我是真的喜欢秦昊，我跟你只是朋友，也希望大家以后不要再议论什么绯闻。苏晴本来就是普通家庭，一开始对秦昊的示好还是有些抵触的，但在一个假期中，秦昊带他体验了有钱人的生活后，他心里一直痒痒，花最高档的钱，消费最高档的场所，于是他向生活妥协了。秦昊给的实在是太多了，即使是对我的暗生情愫，也被秦昊的超能力给冲刷了。随即我摇了摇头，淡淡道：“祝你幸福。”然后转头叫上二胖，便准备离开。就在这时，包厢的房门忽然打开，紧接着一个个长相极其漂亮的服务生相继走了进来，每个人都面带微笑，手中都端着一道价格不菲的菜肴，在包厢内站成一排，看呆了一众同学，所有人都下意识站了起来，好奇地望着这一切。有同学反应过来后，赶忙对秦昊拍马屁道：“嗨嗨，秦少出手果然大方啊，太有排面了。”就连苏晴也是眼睛亮闪闪地看着秦昊，露出一种骄傲的神情。而秦昊本人也是懵逼的，应付地对大家笑了笑，心中也是诸多的疑惑，这可不是自己安排的呀。虽然家里有钱，但也只能订上森林皇庭的普通包房，而这些服务员手里拿的他可都吃不起啊。不过为了维持同学们心中的形象，秦昊还是硬着头皮笑道：“嗨，我也没想到森林皇庭的服务这么周到，大家吃好喝好就行。”随即对服务员招呼道：“你们把菜放在桌子上就行了。”然而服务员们却无一人鸟他，秦昊顿时尴尬起来。这时，一名西装革履的男人走了进来，身上带着强大的气场，一看就是成功人士。秦昊眼前一亮，此人正是森林皇庭的总经理，就连他父亲也要看他的脸色说话，于是赶忙倒了2杯酒向经理走去。“黄经理您好。”黄经理看了眼秦昊，皱了皱眉，疑惑地问道：“你是哪个？”秦昊立刻笑道：“我叫秦昊，家父秦寿，可以敬您杯酒吗？”说着还一脸献殷勤地将酒杯递了过去，而经理却露出了一抹不耐烦，冷冷说道：“秦寿家的小子，你那个老父亲都没资格给我敬酒，就你还想敬酒？太年轻了吧！”此话一出，瞬间就把秦昊僵住了。经理没有理会秦昊，在人群中扫视一番，顿时眼睛一亮，绕过秦昊，快步地走到了我的面前，在众目睽睽之下紧握住我的双手：“少爷，我终于见到您了。”一瞬间，包厢内的所有人集体石化，目瞪口呆地看着眼前的一幕。上一秒还在给秦昊甩脸色的黄经理，现在居然激动地握住了我的手。说实话，就连把我都给整不会了。随后我尴尬道：“不好意思啊，黄经理，您可能认错人了吧？我不是你们家的少爷。”而黄经理也露出了满脸的疑惑，看着我问道：“不应该呀，请问令尊是不是林霸天？”“是啊。”我答道。“那就没错，您父亲林霸天是我们森林皇庭的董事长，那您不就是我们的少爷吗？”此刻，所有的同学都一副看鬼的表情看着我，秦昊和苏晴更是面如死灰。完了完了，得罪了个得罪不起的人，我秦家要没了。而苏晴更是满脸的不敢置信，林寻怎么可能是个隐藏的富二代？相处那么久，竟然一点都没有发现，早知道就不止他们难以置信，就连我的嘴巴都张成了 O 型。我知道自己爸妈是隐藏的富豪，但我真没想到他们这么富啊！就连森林皇庭都是自己家的，果然人生没有彩排。现在这个场面，我是一点准备都没有啊！这时，黄经理立刻伸手示意了周围的美女服务员们，呵斥道：“都愣着干什么？喊人呢？平时都怎么教你们的？”没有丝毫的拖泥带水。一众服务员齐声喊道：“少爷好！”女生一片，玉罗齐全，在场的众人顿时向我投来了羡慕的目光。随后，黄经理笑着开口道：“少爷，因为董事长亲自向我交代过，您要在这里参加毕业宴，所以我已经让后厨将酒菜都准备好了。您看是移步到钻石包厢，还是继续在这里用餐？”钻石包厢，在其他人纳闷之际，只有秦昊一人满脸的悔恨，他可知道钻石包厢是什么档次。黄经理扫视了这一群年轻学生，笑道：“也让你们长长见识吧。我们森林皇庭的包厢由低到高分为4个等级，你们现在所在的包厢是青铜包厢，而钻石包厢就是我们森林皇庭档次最高的，是身份的象征，专门用来招待一些特殊的贵宾，一般是不会对外开放的。”众人听闻倒吸一口凉气，同时也觉得秦昊和我相比，可能就是一只小蚂蚁。随后，黄经理耐心地向我问道：“少爷，您怎么看？”众人也是略带祈求地看着我，恨不得替我来回答，而我却开口道：“不用了，我刚准备走的。”此话一出，众人顿时愣住了，还有同学向我拍马屁道：“寻哥，你刚来还没吃什么呢？别着急走啊，我还没敬你酒呢。”是啊是啊，也有不少同学随声附和。我看着这群翻脸比翻书快的同学，无奈地摇了摇头。我现在对于这些人一点兴趣都没有，想打他们的脸，我觉得也没有那个必要了。这时秦昊向我走了过来，一脸讨好道：“寻哥，大家都是同学，你丫跟谁套近乎呢？性情的。”还没等秦昊说完，二胖便不乐意了，高才还在那对我寻哥阴阳怪气的，现在我寻哥身份变了，你又过来当舔狗，早干嘛去了？别二胖，你胡说什么？秦
秦昊脸色一变，向二胖怒斥道。黄经理早就看出了一些端倪，但碍于我的情面没好询问，见抓住机会，赶忙向二胖问道：“这位小兄弟，你刚刚说的是怎么回事？”于是二胖像发泄似的指着秦昊的鼻子骂道：“这家伙不是个好人啊！”随后一五一十的全盘托出，我站在一旁无语至极，拦都拦不住。二胖比我还激动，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被欺负。黄经理惊讶地看了一眼秦昊，随后眯起眼睛：“有这回事？”秦昊听闻脸色大变：“黄经理没有啊，您听我解释。”这时苏晴也快步走了上来，看着我柔声道：“林寻，大家都是同学，没必要搞得这么僵吧？”这话说的让我属实无语，你要不要看看我张嘴了吗？不过我同时也对苏晴完全死心了，随后摇了摇头，跟胖子道：“我们走吧。”说着转头又看向了黄经理：“黄经理，我就先走了，您也不用为难我的同学们了，这些韭菜也都撤了吧。”黄经理脸色一变：“少爷，这董事长要是知道了我不好交代啊。”我无所谓道：“没事的，我跟我爸说一声就行了，和您没关系。”随后带着二胖头也不回地走出了包厢，看着我们离去的背影，包厢内所有人都面面相觑。苏晴也不知道为什么，觉得自己心里空落落的，好像有什么从手中流失了似的。黄经理扫视了一眼，淡淡道：“诸位可以在这里吃饭，当然这是最后一次了。从今以后，森林皇庭不再欢迎各位。”众人脸色一白：“黄经理，不关我们的事啊，都是秦昊的错。他们清楚，被拉入黑名单还不是最可怕的，最可怕的是，森林皇庭的实力可是闻名整个良城。到时候要是公布他们的黑名单，恐怕他们连工作都找不到了。”而秦昊此时正呆呆地站在原地，因为他知道他秦家已经完了。黄经理淡漠地看着这一切，抬了抬手向助理道：“让人查一下秦家是不是在皇庭办的油卡，全都退了，通知下去，把秦家从所有兄弟公司的合作名单中抹除掉。”众人见情况不妙，也都没了留下来的心思，一个个都灰溜溜地逃跑了，还像避瘟神一样绕开了秦昊。很快包厢内就只剩下了秦昊与苏晴，而苏晴满脑子里都是后悔，如果跟我在一起，那么他现在的命运早就改变了。秦昊喃喃自语道：“怎么会这样？”双腿一软就要倒下去。苏晴刚想要扶，却被秦昊一巴掌甩在了脸上：“贱人，都是你害的，我秦家完了！”苏晴捂着脸难以置信地看着秦昊：“你竟然打我！”秦昊怒吼道：“苏晴，我们俩也结束了，你个灾星，以后别出现在我的眼前！”说着秦昊便大步离开了包厢，只留下苏晴一人在包厢内哭泣。与此同时，我和李胖坐在了路边的一个烧烤摊上。二胖打趣道：“寻哥，真没想到你居然藏得这么深，咱都多少年交情了，连我都被骗了。”而我也实在不好意思告诉他，其实自己也被爸妈瞒了18年。随后我们俩你一杯我一杯的喝着，很快都有了醉意。看二胖已经趴在了桌子上，我摇摇晃晃地走到了烧烤摊旁的桥面上，双手搭在扶手上，怔怔地看着桥下的河水。就在这时，一个人突然从我身后紧紧地抱住了我，我能清晰地感受到背后的一片柔软。正在我懵逼的时候，一道清冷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有什么事情会想不开呀？晚上的河水可是很冷的，你就算没被淹死也会被冻死的。”我转头看去，顿时一呆，我的身旁不知什么时候站着一个女孩，在我看来就像是仙女下凡一般，给人一种怦然心动的感觉。用尽我毕生所学，也只能总结出仙女二字。你发什么呆呀？仙女直视着我，露出了一丝疑惑。在我一顿解释下，她才知道是自己误会了，她还以为我想要寻短见，随后尴尬地说：“不好意思啊，是我误会了。”仙女点了点头，说着便要离开，而我怎么会放过这场美丽的邂逅？似乎是酒壮怂人胆，我忽然开口叫住了她：“姐姐，请等等。”仙女闻声停下了脚步：“还有什么事情吗？”“那个姐姐，请问你是大学生吗？”仙女点了点头：“是的呀，我是南大的。”我顿时惊喜万分，这么巧吗？我的目标也是南大。而仙女却微微笑道：“那你可要努力了呀，我们南大可不是那么容易就能考上的。”说罢礼貌地朝我笑了笑，便离开了。看着仙女离开的背影，我站在原地愣得出神，这下完了，我心动了。当天晚上我也不知道怎么回的家，一觉醒来后头痛欲裂，看了眼时间已经是中午了，推开屋门后便看到了坐在餐桌旁的老爸老妈，而餐桌上的菜肴和我以前所吃过的完全不同，甚至有些我都叫不上名了。就在这时，老爸尴尬道：“儿子，你妈是真像你要是不行连筷子都不让我动。”说着还一脸怨气地看向老妈，而老妈却避过了老爸，向我问道：“儿子，听说你昨晚参加毕业宴不太顺利啊？”很显然，黄经理已经把昨晚发生的事情告诉爸妈了。我有些尴尬：“没事的妈，都过去了。”而老爸却发出了冷哼的声音：“呵呵，要我说，我儿子这么优秀，还有个有钱的老爹，什么女人瞎了眼没看上你？改天我给你介绍几个你叔叔伯伯的女儿，个个都是国色天香，绝对比你那什么初恋强上100倍。”你闭嘴！老妈瞪了一眼老爸，我也赶忙转移了话题：“妈，我昨天在屋里听到你们说什么别墅，是我们家的吗？在哪呀？”老爸骄傲地接话道：“你说这个呀，我们家的别墅在天字轩1号，是京市最贵的别墅区。”我满脸的震惊：“京市啊，那可是国家的中心城市，住在那里的人可是非富即贵啊！”不给我反应的时间，老妈便接着说道：“儿子，你的心态调整好了没有？爸妈突然告诉你这些，也怕你无法接受。”我点了点头，一开始有点震惊，不过现在可以了。老妈顿时笑了笑：“当时还没生下你的时候，我就和你爸商量着去哪里，后面因为在良城这边还有项目跟进，所以就决定到这里了。只是没想到一待就将近20年，后面你爸把整个良城的经济几乎都垄断了。”老妈这话属实是让我无言以对，这哪还是我印象中的老爸？而老爸却在一旁玩低调：“嗨，我这都是闹着玩的，还好还好。”虽然是这么说，但是他脸上却得意的很。对了，儿子，近期我们打算先搬个家，京市那边我们暂时先不回去了，具体的话等你上了大学以后再说。但现在这个小破屋我是实在住不下去了，所以想让你选个别墅，爸给买下来送给你，我也能在里面住一段时间。既然老爸都这样说了，我没有客气。在我的建议下，我们一家很快就搬了家，在良城的中心城区。
区，造价几千万，算是非常豪华了。刚一进家门，左右两边都是清一色的女仆，弯腰气喊道：“欢迎少爷回家！”没见过什么世面的我被吓了一跳，连忙对众人招了招手。老爸站在一旁拍了拍我的肩膀，乐呵道：“儿子，慢慢习惯，你现在可是林家大少爷，龙国首富的儿子。”而此时的老爸已经换上了一套居家服，坐在沙发上看着文件，逼格一下子高了不少。我在管家的带领下逛遍了整个别墅，一有女仆经过都会亲切的叫我少爷，让小楚男的我都有些不好意思。回到客厅，我向爸妈说道：“我今天要去一趟学校，学校的东西还没有搬完。”老爸立刻就乐呵呵的笑道：“爸送你去。”可你一想就知道老爸肯定是要显摆他那辆小破车，张口便回绝了他，因为你实在不想再引起什么轰动。老爸仿佛看出了我的意思，于是嘿嘿一笑：“那这样吧，我骑以前的电驴和你一起去吧。”我眼睛一亮，随即便答应了下来。之后老爸换上了普通的短袖短裤，一路上有说有笑，很快便到了学校。此时学校已经有不少毕业生回来收拾东西了。当我们走进教室，我的眉头便皱了起来。只见班上有名的小混混徐飞正坐在我的课桌上，一只脚踩在我整齐的课本上。我怒道：“徐飞，把脚给我拿下来！”而他看到我和老爸进来后，却夸张的哎呦呦了一声，并一脚将我的课本踢得乱七八糟，同时上下打量着我们父子，嘲讽道：“什么破衣服？林寻，你家不是很有钱吗？你爸不是董事长吗？咋了？原形毕露了！”真还没等他说完，老爸便一巴掌呼在了他的脸上，随后骂了一声：“兔崽子！我是真不想打小孩，没想到你的嘴这么欠。”不止惊到了班上的其他同学，就连我都吓了一跳。商界谁不知道他林霸天心狠手辣，硬生生踩着白骨才达到今天的成就，而现在眼前一个连毛都没长齐的小孩都敢在他面前放肆。你敢打我？你个臭搬砖的！你知道我爸是谁吗？徐飞指着老爸的鼻子怒气冲冲，但还没等他说完，他的另一边脸又惨遭痛击。出手的正是我，给我记住，侮辱我可以，但是敢辱我家人，我弄死你！打得徐飞痛哭流涕。你们给我等着！徐飞见自己不敌，抛下一句狠话便跑出了教室，而老爸此时却在一旁开心的不得了。儿子为了维护自己才动了手，颇有一番他年轻时的味道。整理完所有物品后，我们扛着箱子刚打算离开，却接到了二胖的电话：“喂，寻哥，徐飞带着一群人来校门口堵你了。”等我们来到校门口时，看到眼前的场景，心中一沉。徐飞带着20几号人在学校门口嚣张的很，就连保安都躲进了门卫室。看到我出来，徐飞眼神顿时充满仇恨：“狗林徐，今天的事没完！”此时二胖也赶到了我的身旁，让我感动不已。都说患难时刻见真情，二胖这小子以后就是我亲哥们。老爸看着眼前的场景，眼睛眯眯，他已经很多年没有像现在这么生气过。随后拍拍我的肩膀道：“儿子，怕不怕？”而我向他露出了坚定的眼神：“老爸，你行吗？”随后我们对视一眼，干他丫的！撸起袖子便冲了上去。二胖见我们这架势，连忙道：“等等，哥，叔，我不行啊！”而我们并没有理会，朝着徐飞等人便冲了上去。就在我们冲到徐飞他们面前的时候，一声轰鸣突然响起，一辆红色超跑以一个帅气的漂移停在了校门外，而跑车之后还有数辆黑色商务车。车门打开，老妈踩着恨天高一脚跳了下来，我看谁敢打我儿子，给我拿下！紧接着，数十名黑衣保镖瞬间就将20个小混混制服。面对受过专业训练的保镖，混混们根本没有反抗之力，抱团蹲在地上瑟瑟发抖。老妈冷笑着看着蹲在地上的徐飞，直接一巴掌呼在了他红肿的脸上：“兔崽子，就你也敢惹我顾妍妍的儿子！”突如其来的一幕直接惊呆了在场的所有人，谁也没有想到我妈会以这种方式出场，没有丝毫的拖泥带水便解决了战斗。我硬生生的吞了口水，小心翼翼的凑到了老爸的耳边：“爸，我妈她一直都这么霸道吗？”老爸则笑眯眯的看着自己的老婆道：“你妈可不是个简单的女人，等你以后就知道了。”可被按在地上的徐飞却依旧在叫骂，还要给他家老登打电话，说着脸色还忽然狰狞起来：“我爸可是徐刚，全市最大的黑帮，你们完蛋了！”我早就听说徐飞他爸有点生猛，不仅黑白通吃，还是整个梁城的地下皇帝。而我爸却忽然开口道：“原来你爸是小刚子，回去告诉你爸，打你的爷爷叫林霸天，识相的3天之内上门道歉，否则后果自负。”在老爸的威压下，徐飞不敢再叫嚣，夹着尾巴便跑了。随后在警察的协助下，这场闹剧才暂时结束。不过徐飞他爸的名声却一直让我耿耿于怀。于是我向老爸道：“爸，我听说徐飞他爸在道上黑白通吃，厉害得很，有时候连警察都拿他没办法。”而老爸却淡淡一笑：“放心吧，小刚子嘛，我认识，你就等他上门道歉就完了。”另一边，徐飞刚跑回家便一阵鬼哭狼嚎，徐刚也似乎刚从外面回家，身上的西服还沾有一丝红色。看着徐飞鼻青脸肿的模样，怒斥道：“鬼哭狼嚎的像什么样？你还是个爷们吗？”而徐飞却将刚刚发生的事情添油加醋讲给了徐刚。徐刚听闻一拍桌子，满脸的怒气：“反了天了，在这梁城竟然有人敢动我徐刚的儿子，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说着便挥了挥手，我喊人找场子去。随后拿出手机打了一个电话，说了一通后转头向问徐飞道：“打你那个同学叫什么名？”徐飞一愣，赶忙张口：“他叫林寻，姓林。”徐刚一愣，不知道为什么他的眼皮狠狠地跳了一下。那他老子呢？好像叫什么林霸王。徐刚闻言顿时瞪大了眼睛：“是不是叫林霸天？”徐飞一拍手：“对，就叫林霸天。爸，你真聪明。”话音刚落，徐刚刚才还怒气十足的脸瞬间变得苍白起来，随后面无血色的瘫坐在了地上，瞬间连想死的心都有了。自己现在能有如今的地位，几乎全是因为林霸天的提拔。在年轻的时候和林霸天混过一段时间，自己才慢慢有了名气。林霸天的狠辣程度可是远远在他之上。完了，儿子招了林哥，这个号练毁了。第二天，我意外的发现别墅外聚集了一帮人，定睛一看，徐飞正在其中。本以为是被找上门算账了，不料老爸刚一出面，徐刚就让徐飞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还当着老爸的面狠狠地抽了徐飞的耳光。就在徐刚也要跪下认错的时候，老爸还是将他扶了起来。据了解，在老爸年轻的时候，徐刚曾经救过老爸的命，所以徐刚才有了现在的成就。在徐刚看来，老爸就是他老子一样的存在。最终这件事在徐飞深刻的悔悟
如下宣告了结束。在接下来几天富裕的生活下，我也愈加适应了有钱人的生活，天天都带着二胖去吃香的喝辣的。但我不得不说，二胖真是傻人有傻福，去洗个脚都能把按摩的妹子追到了手。嗨嗨，寻哥，能不能拜托你一件事情？二胖讨好的向我说道。我有些意外，二胖一般不会求人，看来他是有什么事儿自己真办不了了。于是向他询问何事。二胖不好意思道：寻哥，我不是刚交了个女朋友吗？她特别喜欢薛之谦，这不正好这2天她要来我们良城开演唱会吗？我寻思着想给她个惊喜，但那票我真是有钱都买不着。你能不能发动一下你富二代的力量帮一下兄弟？我二话没说便答应了下来，毕竟兄弟的事就是我的事，把二胖感动的不要不要的。不久后我刚回到家，便看到老妈背着手朝我走过来，想给我一点什么惊喜。我瞬间惊讶道：妈，你拿的不会是薛之谦的门票吧？老妈看着我出奇的惊讶，询问我是怎么猜出来的，一点神秘感都没有。我在心里直呼好家伙，老妈是真的给我送温暖了。随后老妈嘿嘿笑道：这可是妈费了好大的劲才弄到的，可是花了我一点小钱呢，足足有4张，正好咱一家3口，你再带个女朋友刚刚好。随后我尴尬道：妈，我女朋友就别了，再者说了我又没有，但是我想把票送给二胖的女朋友。于是我把二胖的需求告诉了老妈，老妈也不是小气的人，一口便答应了下来。那要是这样的话，我觉得你爸可能不太喜欢这种场合，你叫上二胖，我们4个一起去。时间很快就到了演唱会当天，良城的一个体育场内已经聚集了数不清的人头，我和二胖还有他的女朋友3人穿过拥挤的人群朝着内馆走去。可这面前这亲密的小两口，我实在是后悔没和老妈一起走了。4个熊一样的保镖护送他，让老妈此时早已落座在了第1排最中间的位置。经过10几分钟的拥挤，我们3人也终于挤到了馆口。当我看到旁边有卖爆米花，顿时提起了兴趣，于是朝着柜台走去。你好，给我2桶爆米花。2道截然不同的声音响起，我闻声一愣，这声音怎么如此耳熟？下意识的转头一看，竟然是仙女姐姐。我属实没有想到能在这里见到仙女姐姐，本以为那晚不经意的相遇只是一场美丽的邂逅，如今能再遇见她，真的是老天对我的恩赐。是你？仙女姐姐看到我也有些意外，我赶忙答道：好巧啊，我突然发现我好像不知道仙女姐姐的名字。仙女姐姐看出了我的窘迫，淡淡道：我叫苏青诗。我闻声眼中立刻闪过一抹光亮，随后也介绍道：那个我叫林寻。可苏青诗却轻轻的点头：我知道啊。我顿时有些惊讶，难道我首富之子的名声已经传出去了吗？苏青诗看着我呆呆的表情笑了笑，也没有做多余的解释，接过老板手中的爆米花后打了个招呼便离开了。而后知后觉得我恨不得一巴掌扇在自己的脸上。林寻啊林寻，你真是太失败了，怎么能让仙女姐姐付钱呢？一点也不主动。更让我无比懊悔的是，我竟然忘记要联系方式了。爆米花店的老板一眼就看出了端倪，笑眯眯的向我打趣道：喜欢那姑娘啊？我老脸一红，但没有否定。嗨，年轻人嘛，喜欢漂亮的姑娘很正常，不过那姑娘长得和小仙女一样，估计很难追哦。虽然你颜值也不低，但是财力肯定得要充足啊，加油吧小伙子。我付完钱后尴尬的笑了笑，道了声谢后便离开了。可老板看着我离开的背影，却奇怪的嘀咕了起来：这小伙怎么看着这么眼熟呢？随即瞪大了眼睛，我操，这是首富之子。另一边，苏青诗刚回到自己的座位上，就听到了闺蜜的埋怨：诗诗，你买个爆米花怎么这么慢呀？你是想饿死本公主吗？随后一把夺过了苏青诗手中的爆米花，说道：对了，诗诗，刚才我怎么看见你在跟一个小哥哥聊天啊？江云晓忽然好奇的凑了上去。苏青诗可是南大的才女啊，更是南大第一清冷女神，拒绝的男性没有1000也有800，甚至连和男生讲话的次数都屈指可数，所以这让江小云十分的惊讶。而苏青诗却一脸淡定的推开了他，越过这个话题，淡淡道：开始了，芊芊进场了，你也来到了你的 VIP 座位，坐在了老妈的身边。终于，万众期待的薛之谦终于出现了，一出场就引发了观众们的哄堂大笑，现场的气氛非常的活跃，潮起潮落的几首歌过去，薛之谦又要开始整活了。亲爱的朋友们，你们好吗？芊芊朝着观众们呐喊着挥动着手臂，引得无数粉丝欢呼，感谢大家特地来到良城参加我的演唱会。现在又到了我们的互动环节了，接下来我想随机挑选1名幸运观众上台来与我合唱一首歌，话语出来全场沸腾，无数粉丝激动地伸出了自己的手臂，希望自己将是那1名幸运。骚乱的程度就连薛之谦都没有想到。随后向大家无奈道：既然大家都这么热情，那么我们就让灯光师来随机选。3、2、1 ，Action！ 薛之谦一声令下，顿时一束灯光在观众席中流动起来，只是瞬间，灯光赫然停留在了7排的位置。我和老妈也纷纷好奇地看了过去，随后我惊讶地瞪大了眼睛，脸上充满了难以置信，因为那束光照向的正是仙女姐姐。苏青诗一时间呆愣在了座位上，无数的目光落在她的身上，让她格外的不适。全场的观众也都瞪大了眼睛，居然还有这么漂亮的女孩在现场，这次演唱会来的真是值了。这时薛之谦的声音再次传了过来：好，那么请掌声有请这位美女上台。而苏青诗坐在座位上，似乎是在犹豫着什么，但几秒钟后，她还是站了起来，高挑的身影径直地朝舞台上走去。我的目光一刻都没有离开过苏青诗，不少男性粉丝在台下起哄，让苏青诗和薛之谦拥抱一下，气得我在台下咬牙切齿。老妈惊讶地看了我一眼，发现自从灯光照向那名女孩的时候，我的情绪就不太自然。随后老妈似乎明白了什么，默默地拿出手机发出了一条信息。舞台上，苏青诗和薛之谦经过短暂的交流，决定合唱一首名叫《意外》的歌。伴随着音乐的旋律，苏青诗率先开口，她的歌声一出，全场便响起了热烈的掌声。她的嗓音时而嘶哑，时而空灵，让人听得沁人心脾。就连薛之谦也是满脸惊讶地看向了她，对她的表现非常惊喜。而我坐在第1排，沉浸在仙女姐姐的歌声里，仿佛自己在这一刻融入了爱河。伴随着一首《意外》的结束，全场的观众都惊讶地看着台上的女孩，都没有想到这个如此漂亮的女孩连歌声都这么动人，连我都激动地站了起来，手掌都要拍肿了。而台上的薛之谦刚想说些什么，但下一秒却疑惑地摸了摸自己的额头，好像听到了什么似的，随后改口呐喊道：各位朋友们，觉得这位小姐姐唱歌好不好听？台下毫不意外传来一阵清一色的好听。
那么接下来我要继续在现场挑选一位男性朋友来与这位美丽的小姐再唱一首，大家觉得怎么样？此话一出，台下的男性同胞们顿时炸开了锅，能跟这么漂亮的小姐姐合唱，这连做梦都能笑醒了。随后灯光师便又开始了随机选人环节，但这一次的灯光师好像是在找人一般，灯光持续了1分钟都还没有停下，台下的众人都是有些急了，就连台上的苏青师此时的目光也追随着灯光，眼中泛起了一丝波澜。如果是选到了女生还好，但是如果是男生，他估计会发挥不好，因为他对于陌生的异性都十分的排斥。终于，灯光在后排巡视了一圈，回到了前排，最终在众人的目光之下停了下来。有黑幕，绝对有黑幕！顿时不少男性呐喊起来：“我不服！这男的上辈子是拯救了银河系吗？凭什么？”也有不少女性好奇道：“这个小哥哥怎么看起来这么眼熟啊？天啊，好像是那个近期大火的首富之子啊！他现实中竟然这么帅！”而身为当事人的我此时还在懵逼中，这，难道真的是月老在跟我和女神拉红绳吗？此时老妈一脸姨母笑的将手机揣入了口袋，笑眯眯的看着我。月老怎么可能？他刚才只是略微施展了一下超能力而已，刚才就看自己儿子不对劲了，感情是看上人家妹子。不过老妈对苏青师的条件还是非常满意的，要是我把她娶回了家，那俊男靓女生出的宝宝基因得有多好啊！就在这时，台上的薛之谦开口道：“这位小哥哥还愣着干什么呀？快上来呀！”我才终于回过神来，抬头便对上了苏青师的美眸，随后激动地站起身来，但是心想：坏了，我不会唱薛之谦的歌，算了，先站在仙女姐姐身边再说。而苏青师见选到的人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心中反而是松了口气。异性的话，如果是这个学弟，好像也不是不行。当我站在舞台上，面对着无数双观众的眼睛时，双腿有些管不住的发软。这位小哥哥会唱什么歌呀？薛之谦说着便将话筒递到了我的面前，我呀了一声，脸色多少有些尴尬。那个，我不会唱您的歌。我扯了扯嘴角，说完连我自己都觉得尴尬。此话一出，粉丝们顿时起哄来。不会唱？苏青师用眼角的余光看了我一眼，还真是尴尬呀。他虽然也不怎么听薛之谦，但多多少少也会整2句啊。而我竟直接来了句不会唱。薛之谦也反应了过来，原来是个假粉丝啊。但毕竟是主办方要求的，也不好开我玩笑。随后向我说道：“那既然被选中了，就随便唱一首吧。那唱什么呢？”苏青师清冷的声音从我耳边响起：“遇见会唱吗？”我闻言一愣，看了眼仙女姐姐平淡的脸蛋，心中有些惊讶。遇见是指我们的相遇吗？来不及思考，我赶忙回道：“会，这个我会。”见我们2人决定了，薛之谦也很识趣的退了下去。伴随着音乐旋律的响起，台下的观众们也充满了好奇，他们真想瞧一瞧我这位首富之子和小仙女能擦出什么样的火花。顿时场内的空气凝聚了起来。听见冬天的离开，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苏青师开场便掀起了一片掌声，而我也被成功带入了进去。我想，我等，我期待，未来却不能因此安排。我的声线时而清冷，时而散漫，给人一种清新的感觉。观众们都是意外的看着我，实在没有想到我的唱功也如此清爽。就连苏青师也惊讶的看了我一眼。不得不说，我的表现让他有些意外。很快高潮来临，我们齐声唱道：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众人皆是沉浸在了我们的歌声里，就连薛之谦也不例外。他仿佛有种错觉，好像台上的我们才着这场演唱会的主角。随着这首歌的落幕，掌声由小到大逐渐轰动了全场。太棒了，你们这对 CP 我磕了，太甜了，我想我的前任了。我们的歌声甚至唱哭了一众粉丝，仿佛我们讲述了一场美丽的爱情故事。忽然，场下一个奇怪的声音响起：亲一个，亲一个。只是瞬间，场面的画风突变，所有人都在喊亲一个，甚至连老妈都在台下跟着起哄。看着台下起哄的观众，我脸色涨红，顿时有些不知所措。亲一个，观众都这么热情了，我亲不亲？随后我下意识地看向了苏青师的唇瓣，而对视片刻后，苏青师竟也面对向我，缓缓地闭上了眼睛。在气氛的烘托下，我渐渐地向苏青师靠近，轻轻地吻在了苏青师柔软的唇印上，引得现场观众疯狂的呐喊。最终我们2人缓缓地走下台去。苏青师走回到座位后，并没有马上坐下，而是转身看向一脸懵逼的我：你拿走的可是我的初吻，让你亲我只是不想让你在这么多人面前下不来台，你也不要有什么非分之想。我反应过来后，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谁能懂刚才我在想些什么？甚至我们孩子的名字我都选好了，脸上透露着大喜的尴尬。就在这时，苏青师的闺蜜江云晓一把扑了上来，随后眼中掠过一抹狡黠：嗨，小帅哥，我是诗诗的闺蜜，我叫江云晓，你是不是喜欢我们家诗诗啊？我一愣，刚要说话，而苏青师却及时的出声制止了：小晓，我们该走了。江云晓赶忙应了一声，随后急切的看向我，并亮出了她手机上的2维码。这一刻，我的大脑疯狂的运转，加了闺蜜就能问出仙女姐姐的微信，还能了解仙女姐姐，值，太值了。二话不说便扫描了下来，我刚扫中江云晓，便被扯着衣领拖走了。几分钟后，看到手机中好友添加成功的提示，我的嘴角逐渐的上扬。可老妈回到家后，老爸一脸怨气的看着我们，眼神幽怨的像个被人抛弃的可怜孩子。你们就这么把我一个人丢在家里去看演唱会，搞得我与老妈甚是尴尬。自从我们回家后，老爸就一直在碎碎念叨，质问着为什么不带上他。好不容易能一家人出去玩一下，这下好了，被一家人丢在家里，你们根本没把老子放在眼里，老子的家庭地位呢？霸天同志这次终于爆发了，我惊讶的瞪大了眼睛，老爸这是要崛起了吗？终于要掀翻老林家妻管严的常态了吗？老爸的反应就连是老妈都被吓了一跳，随后怒吼一声：林霸天！
你是马尿喝多了吧？敢对老娘这么说话？此话一出，老爸刚刚的气势直接掉了一半。咋了？你什么你？当初在一起的时候是怎么说的？约法三章都吃肚子里去了。老妈此时就像一个女强人，散发着一家之主的霸气。老爸嘴角抽搐着说道：没忘就给老娘背一遍，长长记性。第一，不能让老婆生气；第二，不能吼老婆；第三，什么都听老婆的。老妈双手环胸说道：那你现在解释一下，刚刚你在做什么？这……老爸的脸色顿时如同霜打的茄子一般，家庭地位直接变成了家庭地位。走，跟我进屋，今天让你明白这个家究竟是谁在当家。赚几个臭钱就觉得自己的不得了。老妈的怒气丝毫未减，揪着老爸的耳朵便走进了房间。我默默地看着这一幕，不敢吭声，生怕引火上身。就在这时，手机叮咚一声，我掏出了刚换的遥遥领先，看到是江学姐发来的消息，顿时激动地跑回了房间。嗨，小学弟在吗？我赶忙回复了消息。与此同时，出租屋里的江云晓嘴角勾出了一抹狡黠，偷偷瞥了一眼正在吹头发的苏青诗，随即眼珠一转，快速地抓拍了一张照片。我看着手机里仙女姐姐的照片，倒吸一口凉气。穿着睡衣的学姐简直是将可爱度直接拉满，微微歪着脑袋吹拭着头发，隐约可见一张绝美的俏脸，又纯又玉。我难以想象，一个女孩居然能把纯欲和可爱、高冷及御姐等风格齐聚一身，还毫无违和感。正当我想要保存下来，晚上在被窝了欣赏时，江云晓却忽然将其撤回，气得我是牙根痒痒。学姐，你这么做可是会折寿的。另一边的江小云此时笑得像个偷了大米的老鼠，好奇地打量着苏青诗。如果高冷校花学姐和奶狗首富之子在一起，会擦出什么样的火花？随后又向我发来消息，你想不想要诗诗的联系方式？我立刻回复想，对方直接用行动证明了，很快就发来一个推荐好友。这次我用单身18年的手速连连点击添加确定发送，一气呵成。做完一切后，我露出了胜利的微笑。可是忽然我就直接懵逼了，我干了什么？我竟然直接添加了仙女姐姐的联系方式，这么突然，不会惹人讨厌吧？她不会以为我很随便吧？但显然现在已经晚了。而另一边，江云晓正在遭受一场很大的磨难，此时正如同小学生一般端坐在椅子上，一脸灿笑地看着苏青诗。诗，你这是做什么？我就是跟朋友聊个天。而苏青诗的眼神平静，手中拿着江云晓的手机，此时屏幕还亮着，大眼一看就知道江云晓把自己给卖了。这时不知情的我还发来了一条消息，感谢江学姐，有空了我请你们吃饭吧。收到消息后，苏青诗看着手机，嘴角掀起了一抹弧度，随后手指在江云晓的手机上快速地点了几下。我看到江学姐发来的好呀二字，兴奋地在房间里打了几圈空气。江学姐竟然同意了，当然我的目标可不是江学姐，而是仙女姐姐。我终于能离仙女姐姐更进一步了。不过紧接着我就有些忐忑了，因为我脑子一热就加了仙女姐姐，还不知道她会不会同意。与此同时的出租屋内，苏青诗将手机还给了江云晓。行啊，小小都能为了一个不认识的男生出卖闺蜜了，哪天人家给你点好处，你岂不是能把我推到人家的怀里？江云晓俏皮一笑，诗，我错了吗？人家也是一时兴起，想逗逗小学弟。可他接过手机点开了界面一看，忽然瞪圆了眼睛，卧槽，诗，这是你打的字？苏青诗下巴轻轻扬了扬，怎么？江云晓连续卧槽了几下，随即道：诗，你真的同意跟小学弟出去吃饭？苏青诗冷笑道：我同意了吗？手机可是你江云晓的，关我苏青诗什么事？江云晓一脸的无语，你自己惹的祸自己去圆，慢慢折腾吧。苏青诗淡淡丢下一句，便回到了自己的电脑桌前。江云晓看着聊天界面，一时间有些发愁，这都答应了，该怎么拒绝？完了，要是他拒绝的话，对方不会花钱派人套自己麻袋吧？想到这里，江云晓看向苏青诗，不行，必须得拉诗下水。而此时苏青诗打开电脑，忽然发现联系人有个红色的一字，他点进去一看，顿时气笑了，好家伙，自己的手速还是慢了，被那小子添加到了。不过苏青诗很快就皱起了眉头，一般异性加他，除了以公事为由，他会暂时加着处理完后再删除，其他任何男性他基本不加。只是想到那天晚上的合唱，两人的眼神交流，苏青诗心绪顿时有些乱了。他怎么会被一个只见了3次面的男生影响情绪？苏青诗摇了摇头，随即犹豫了足足10几秒，才点击了同意。此时的我正在洗澡，而苏青诗点了同意后，足足等了10分钟也没见我发消息过来。随即苏青诗轻轻撇了撇嘴，什么意思？不是你要加我的吗？难道还要我主动发起话题？臭弟弟！半个小时后，我从浴室出来，一边擦拭着自己的头发，一边去看自己的手机，按键亮屏，果然有消息，91成诗已通过了你的朋友验证请求，现在可以开始聊天了。昵称91成诗。再看那头像，我忽然一惊，是学姐，她同意好友验证了。我内心无比的激动，犹豫了半天，我鼓起勇气在输入栏里打上了2个字：学姐。我看着空白的聊天框陷入了沉思。这时苏青诗发来消息：你是谁？我组织了一下语言开始打字：我叫林寻，是那晚上跟你合唱的那个男生。原来是你，你怎么加我的？苏青诗回道。我抓了抓头，随即还是决定坦白，是将学姐推给我的。学姐不会介意吧？苏青诗看到回复，嘴角微微一勾，嘲讽地看了一眼正在打游戏的江云晓，看吧，人家直接就把你招了，真是诚实的学弟。随后苏青诗主动地挑起了话题：你高考有把握上南大吗？我闻言顿时激动了，正愁没有话题呢，没想到学姐这么懂我，于是赶忙回复道：是的，我对了答案，觉得这次高考成绩应该在700分左右。苏青诗有些惊讶，首富之子竟然还是个小学霸吗？700分足够上南大了。随后又向我问道：为什么想考南大？我脸色顿时僵住了，脑海中不由得想起苏晴的样子，当初是跟他共同定下的目标，最后却只有我一个人兑现了。这一晚我与苏青诗足足聊了2个小时，都是有一搭没一搭的聊。苏青诗发现我回消息着实有点慢，而且每次回的消息都让她有种哭笑不得的样子，心想自己有那么可怕吗？打个字还要
要小心翼翼的看着绿白相间的聊天记录，苏青诗陷入了沉思，自己竟然跟一个男生聊了这么久，这真的是他自己吗？摇了摇头，苏青诗懒得去想其他，收拾了一下便去睡觉了。而我则是反复刷了几遍聊天记录，每看一次嘴角就会上扬1分，到最后居然都变成了傻笑。从聊天中我了解到，苏青诗是马上就要进入大3了，她是金融专业的，除此之外其他的就没透露。我问她在学校是不是很多人追，她的回答是没注意不清楚，这让我哭笑不得。其实我知道，像苏青诗这样的美女肯定是很多人追的，大学里优秀的男生太多了，我好像就过于普通了吧，除了钱也就只剩下英俊的脸蛋了。我反反复复看了5、6遍的聊天记录才安心睡去。又过了2天，我早早就出门了，而且我今天特地的换了一身穿搭，看起来妥妥的一个偶像练习生。老爸老妈都被我的操作惊呆了，儿子这是要去约会了吗？随后不约而同的拿出了手机，而正坐在出租车上的我直接社死。叮，到账10万元。叮，到账10万元。司机大哥听到这声音也是吓了一跳，还笑道：“你手机铃声整得挺好啊。”我也只能附和的笑了笑，随后顺势打开手机，发现卡里直接多出20个 double。同时后收到了老爸老妈的消息：儿子，出去请女孩子吃饭必须吃好的，使劲造，玩得开心就好，搞得我有些哭笑不得。不过我的内心还是暖暖的，有一个首富爸妈真好。另一边，苏青诗最终还是被江云晓拉着出门了，两人的颜值都非常显眼，走在大街上回头率都是100%。我从出租车上下来后，一眼就看到了在人群中无比耀眼的仙女学姐，当然还有江学姐，隔着10几米我都能从她们身上感受到一股仙气。每次见到仙女学姐我都会觉得她好美，于是快步走到2位学姐面前，有些腼腆的笑道：“不好意思2位学姐，让你们久等了。”苏青诗轻轻点头没有说什么，而江云晓却眼睛放光的看着我：“可以吗学弟？很帅啊。”我害羞的挠了挠脑袋，哪有，还是没有2位学姐惊艳。我为了这次出行可是特地费了一些心思。江云晓闻声眼睛放出一抹狡黠，悠悠的问道：“那你说说我跟诗诗谁更漂亮一些？”闻言，苏青诗顿时也是看了过来，好奇我会怎么回答。我一怔，随即本能的看了一眼2个女孩，脸色有些尴尬，支支吾吾的开口道：“这个，其实2位学姐都很漂亮，仙女。”哦不，苏学姐看起来就跟画着走出来的仙女一样。那我呢？江云晓连忙追问。我认真道：“江学姐颜值也很高，而且性格好，让人有一种觉得容易亲近的感觉。”闻言，江云晓眼睛弯成了月牙，格外可爱。她笑眯眯道：“那我跟你苏学姐哪个更漂亮？”我犹豫了一下，还是说了实话：“苏学姐。”苏青诗微微偏头，嘴角掀起一抹细小的弧度，而江云晓的脸色便僵住了。“你礼貌吗？”我连忙解释道：“江学姐，你不要误会，我的意思是你也很漂亮。”那什么，这……苏青诗看着语无伦次的我，顿时咧开了嘴，看着我道：“行了，不用解释的，他和你开玩笑的。”江云晓看向苏青诗都无语了，明明是3个人出来吃饭的，怎么感觉他是多余的？我有些尴尬，后背已经有了些许凉意。女生都这么恐怖的吗？还好，还是仙女学姐善解人意。殊不知苏青诗是看在我夸她漂亮的份上才替她解围，没有哪个女生不喜欢被人夸。就算苏青诗知道自己长得很漂亮，但是从别人嘴里承认会更具有说服力。随后在一通商量过后，我们决定去吃火锅，不是森林皇庭我请不起，而是火锅更有性价比，而且是仙女姐姐想吃火锅。很快我便订好了位置，顺便叫了一辆出租车。坐在车上，江云晓挑起了话题：“林学弟，我还以为你有专车接送呢，你家人不给你安排司机啊？”我解释道：“我不太适应吧，觉得这样还不错，而且坐豪车太招摇了不好。”苏青诗看了我一眼，这2天她一直在跟我聊天，通过聊天她知道了我很多事情，没办法，这个呆子学弟根本没有对她隐瞒的想法，全招了。江云晓则是一脸羡慕，我什么时候才能过上开豪车住别墅的生活？很快目的地到达，火锅店此时还是非常火爆的，而当我们3人走进火锅店，顿时吸引了一片目光。没办法，就2女而言，便已经是整个火锅店最耀眼的存在了。虽然我也是一枚帅哥，可是在2女的衬托下，顿时存在感降低了一大截。我怀着众人羡慕嫉妒恨的目光，在老板的带领下来到了一个包厢。天，你订了包厢，这也太细心了吧，学弟，爱你啊！江云晓看着安静空旷的包厢，顿时惊喜道。苏青诗虽然表面上没说什么，但是眼神中还是露出一丝满意，毕竟外面人实在太多太吵，他们的颜值无疑是会引起注目，吃起火锅来也会浑身不自在。我能想到这一点也算是有心了，而事实上我并没有想那么多，我纯粹只是想往好的定，这个包厢是最贵的，还是最好的，就算吃火锅也要吃出我首富之子的身份。没想到误打误撞还刷了一波好感。在吃火锅的过程中，仙女姐姐总是不慌不忙的给我倒果汁，还老是给我加菜，颇有种被幸福包围的感觉。这顿火锅吃的我们3人都非常的满足。休息了片刻后，我们便走出了火锅店，此时已经是太阳顶到了头顶，我们找了一处大树下乘凉。谢谢学弟请我们吃火锅，渴了吧？你在这里等一下，我去给你买喝的。还没等我来得及回应，苏青诗便拉着江云晓走开了。我找了个干净的地方刚坐下，便听到了一声疑惑的声音：“林寻。”我愣了一下，随即抬头看向了对方，只见苏晴穿着一件白裙站在几米开外。你怎么在这里啊？我淡淡道，出来买点东西。我的语气有些冷淡，完全没有与苏青诗交流时样的热情。苏晴也是感受到了他的疏远，眼中掠过一抹黯然，但他脸上还是露出一抹笑容。你今天很帅啊，不愧是首富之子，跟以前相比变化很大。以前你可不怎么会打扮了，今天的我确实让他眼前一亮。在高中的时候，我的穿着很普通，虽然有点小帅，但是并没有那么耀眼。现在的我身上多了几分自信，再加上潮流的穿搭，妥妥的一个阳光大男孩。苏晴忽然觉得这个曾经暗恋自己的男孩开始变得优秀，可惜他伤了我的心。我的脸上没有多余的表情，冷淡道：人是会变的，不是吗？这也是你教我的。苏晴脸色一僵，林寻，我抬手打断了他的话，抱歉，我们之间没那么熟，你以后
以后可以叫我林寻同学或者同学，谢谢。我早就对这个女孩死心了，就当是青春的悸动喂了狗吧。苏晴本来还想说什么，却被另一道声音打断了。等久了吗，学弟？只见苏青师走到了我的身旁，语气虽然还是如往常平淡，但是却又含着一丝温和。见仙女手中拿着2个冰淇淋，一手一个的举着，顿时让她少了几分仙气，却又多了几分烟火气息，好可爱。而苏晴见我身边忽然多了一位女生，并且颜值有些出彩，脸色一下子苍白起来。林寻，她是谁？两女见面立刻展开了一场激烈的交锋，即使初恋对我的了解可能更多一些，并且曾经和我有过一段暧昧的时光，但在我的助攻下，最终还是以仙女姐姐的胜利而告终。苏晴站在一旁看着我们亲密的样子，脸色早已经坚持不住。原本还想告诉仙女姐姐我曾向她表白过，但是现在属实是没有必要，因为她就是一个小丑。随后尴尬道：“那个，我还有事，就先走了。”但在转身之际，眼眶还是流下了不争气的眼泪。与此同时，我才松开了搂在仙女姐姐柳腰的手臂，回过神来赶忙向学姐辩解，可学姐却直接打断了我，语气之中还有些许的不满：“她是你以前的相好师吗？”我立刻乖乖解释了事情的由来。对我来说，苏晴像是一根刺一样扎在我的身上，不过尽早拔掉也好，省得以后面对仙女姐姐时心虚。而苏青师得知了前因后果后，脸色才缓和了一些，意外的看着我问道：“原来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呀？”我挠了挠头，有些尴尬：“不是的，学姐，毕竟曾经2个人经常在一起，可能有点暧昧吧。不过在上次之后，我和苏晴就已经彻底不可能了。学姐你放心好了，我放心。我放心什么？我们之间又没有什么。”仙女姐姐似笑非笑道。我才意识到自己又说错话了，同时心中有些许的失落。是啊，学姐又不喜欢我，怎么会在意这种事情？我藏不住情绪，整张脸都耷拉了下来。仙女姐姐见状也是一愣，她实在没有想到自己的话能让我产生如此的情绪波动，一时间也有些后悔，可奈何话语又收不回来。自从苏晴离开后，苏青师就在做心理斗争，自己今天的表现实在是太反常了，竟然会跟我的初恋明争暗斗，就像是吃醋一般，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开口。学姐，你真的好美。就在我看着仙女姐姐发愣的同时，我条件反射的说出了这么一句话。苏青师嗯了一声，你说什么？随后我的嘴角掀起一丝笑意，毫不掩饰的夸赞道：“学姐你真的很美。”苏青师抿了抿唇，觉得有些不对劲，连忙用冰淇淋来掩盖自己的尴尬。谢谢，你也很帅。我也尴尬的笑了笑，我觉得有些时候自己应该大胆一点，暗恋虽然美好，但是没有勇气去坦白，那到头来只会错过。念至此，我的嘴角又露出了一抹自然的笑容，整个人气质仿佛发生了变化。苏青师有些意外的看着我，他也发现我这小学弟好像变帅了一些，似乎从阳光大男孩增加了一分男神范，给他带来了一种莫名的安全感。就在这时，江云晓也买回了汽水向我们走了过来，好奇的看着我们道：“我说你们2个，我怎么觉得有点不对劲啊？”苏青师一怔，随即脑海中想到了刚才的事情，顿时有些不自然。哦哟，诗诗，你咋不好意思了呢？少见了。江云晓像发现了新大陆一样打量着好闺蜜。闭嘴。苏青师小声道，但还是被我听到了。我若无其事地喝着江云晓递来的汽水，好像一切都跟与我没关系一样，但心中已经乐开了花。我觉得今天之后自己跟学姐的关系会更近一点，但是现在时候也已经不早了。很快我帮学姐们叫了车，挥手告别之后便也回到了家中。刚到家便收到了仙女姐姐的消息，我到家了。我有些开心，这是在和我报平安吗？我正打算回复消息，仙女姐姐便又说道：“晚上有空吗？”我顿时一惊，连忙回道：“有空，那你晚上陪我去个地方吧。”我看后满脸的惊喜，学姐竟然主动约的我。我答应之后满脸的兴奋，因为我实在是太惊喜了。与此同时，苏青师向江云晓借走了她的小电驴，说要晚上出去一趟。到了约定的时间，天色已经黑了，并且天气有些许的湿冷。我站在桥边给仙女姐姐发了消息，表示我已经到了，但仙女姐姐并没有回复我，只是不久仙女姐姐便骑着一辆小电驴停在了我的身旁。仙女姐姐看起来依旧让我十分心动。随后我好奇地问道：“学姐，咱们去哪里啊？”而学姐却神神秘秘地不告诉我。我骑上小电驴后，仙女姐姐坐在了后座，但却并没有做出抱住我腰间的动作，而是双手抓着坐垫两边的铁杆，看着我的后背有些许的发愣。她是第一次这么靠近一个男生，她从来没有想过这一幕会发生在自己的身上，可是她的脑子里一直在做挣扎，最终心底的一道声音告诉她，有些事情只有尝试了才知道能不能接受，所以她正在慢慢的改变自己，并以我为目标。在这段时间的接触下，她认为我和别的男生不一样，因为对我她无法像对其他人一样冷淡，好像我的身上有什么光亮在吸引着她一般。就在这时，我说道：“学姐，我们去哪里啊？”苏青师回道：“我给你导航，你跟着走就可以了。”我应了一声，随后有些怯怯地说道：“那个学姐，你抓着两边，要是累的话，可以抓着我的衣服。”苏青师怎么也没有想到我会这么说，想了想，还是默默地收回了两边的手臂，随即抓住了我腰间的衣服。接下来的路上，在仙女姐姐的指挥下，我惊讶地发现这条路竟然是去墓地的。可我属实没有想到，第一次私会的地点竟然是陵园。虽然心中有些许的忐忑，但我还是硬着头皮和仙女姐姐一同走了进去。直到来到了一座墓碑前，我们才停下了脚步。仙女姐姐看着墓碑上的灰色照片，一时间有些许的哀伤。我也是好奇地打量起来，照片是一个中年男子，表情十分的严肃，看起来正气十足，长相与仙女姐姐还有几分相似。不用问，我也猜到了，这是仙女姐姐的父亲。仙女姐姐的父亲已经不在了，这不禁使我心中一紧。苏青师看着照片出神了好一阵，随后将手中的菊花放在了墓碑前，说道：“这是我的父亲，在生前是一个了不起的人民警察，在一次处置炸弹事件中，为了避免群众受到波及，孤身一人与歹徒搏斗，最终与歹徒同归于尽。”我听闻面色有些复杂的问道：“是我们第一次见面的那座桥吗？”苏青师轻轻地点了点头，而我张了张嘴，却不知道该怎么开口。那天晚上，苏青师是以为我要跳江才上前阻止他，从而才有了我们的第一次邂逅。这时我才明白，为什么高冷女神会特地与一个陌生人说话。以苏青师的性格，从来不会主动去搭讪一个男生，他不过是以为我想要跳江，脑海中浮现出了曾经坠江的父亲，所以才会上前去搭救。当时只是那个人刚好是我妹。这一刻我也不知道自己是该庆幸还是什么情绪，于是我做出了今天最大胆的决定，一把便
便将一旁的仙女姐姐搂入怀中，柔声道：“学姐，你要是觉得难受的话就哭出来吧，这里没有外人，我愿意承受你的眼泪。叔叔他真的很伟大，我想如果再给他一次机会的话，他应该还是会做出这样的选择吧。他是个很了不起的人，你的生活过得好，就是对他最大的报答。”苏青诗并没有反抗我的怀抱，相反，此时的他露出了前所未有的柔弱。这么多年来，他的伪装终于在这一刻全部卸了下来。我的怀抱让他感受到了浓烈的安全感，如同一只小猫一般，轻轻地涌入了我的怀中，缓缓地闭上了眼睛。我也轻轻地抚摸着他的后背，至此决定，学姐的未来由我来守护。不久过后，苏青诗的心情终于平复了下来，勾了勾嘴角，声音略带一丝警告：“今晚的事情你自己知道就好了。”我默默地点了点头，并保证不会有第三个人知道。就在这时，天空忽然传来一声巨响，把我们都吓了一跳。我眉头一皱，这是要下雨了呀！可大雨说来就来，丝毫没有给我们反应的时间。我下意识地拉着苏青诗的小手就往出口跑，尽管我们已经跑得足够快了，但还是被淋成了落汤鸡。我不自觉地看向一旁的仙女姐姐，衣服紧贴的身体让她完美的身材显露无遗，有一种说不出的纯欲，甚至还能透过衣物看见她白嫩的肌肤以及一抹白色，让我差一点就压不住了。返程的路程中，因为雨下得越来越大，我们只能朝着最近的一家酒店驶去，并决定在酒店里暂歇脚落。可到了前台我就犯愁了，订几个房间合适呢？一间的话会不会太突然了？仙女姐姐会不会多想？而仙女姐姐并没有说话，只是安静地站在我的身后。于是我当即对前台道：“你好，给我开2间房。”而前台见我们2人淋成这个样子，也是善解人意地介绍：“先生，这边的话有大床房，里面有换洗的衣服、自动洗衣机和免费的餐饮提供，还有不少道具可供使用。请问您是否需要呢？”我闻声顿时小脸一红，刚要拒绝，苏青诗却忽然开口：“可以，那就开1间吧。”我嘴角掀起怎么压也压不下，学姐说什么就是什么，于是礼貌地对前台道：“就订1间吧。”我接过房卡后便与苏青诗进了电梯，电梯内苏青诗主动开口：“我们只是进去洗个澡换身衣服，没必要订2间，有钱也不能乱花，知道吗？”我连忙点头，学姐说的是，我下次不会了。心想，嗨嗨，学姐人真好，还没过门呢就替我省钱了。进到房间后，我们都有些许的尴尬，我率先打破宁静道：“学姐，你先洗澡吧，我看看能不能买到衣服。”苏青诗看了我一眼，其实她看得出来，我此时比她还要冷，毕竟是短袖。于是她说道：“你先去吧，衣服我来买，而且我的尺寸你也不知道不是吗？”我还想谦让，可苏青诗却眉头一蹙：“让你先洗就先洗，别磨蹭了。”是。我见状灰溜溜地进了浴室，苏青诗轻轻一笑，随即拿出手机，在 App 上选了一套自己的衣服，又给我买了一套。她虽然不知道我的尺寸，但是男生的尺寸很好猜，基本上就是那么大。我洗完澡后在浴室里问道：“学姐，你买衣服了吗？”苏青诗看了浴室一眼，随即走了过来，从衣柜里面拿出了一件男士浴袍道，还有一会儿才道：“你先披浴袍吧。”“好的，学姐，那个麻烦你把浴袍。”我话还没说完，浴室的门便开了一条缝，一件浴袍递了进来。我脸色不知道是热的还是不好意思，连忙接了下来：“谢谢学姐。”2分钟后，我从浴室里走了出来，穿着浴袍也并没有多暴露。苏青诗进了浴室后，很快浴室里便响起了水流声。我坐在沙发上出神，耳边听着浴室的水声，让我有种不真实的感觉。跟仙女学姐都已经到住同一间房的地步了吗？这进展会不会太快了些？此时我距离学姐是那么近，第一次听仙女学姐洗澡的动静，脑海中浮现的是仙女学姐那犯规的身材，高挑而不失高贵。特别是想起在雨中时，学姐衣服淋湿后紧贴在身上那若隐若现的春光，让我血气顿时上冲。我才刚18岁，正值血气方刚的年纪，碰到苏青诗这样的角色，再想到仙女学姐站在浴洒下的绝美身姿，脑海中再也忍不住想入非非。不行，我受不了了。很快，我如愿考入了仙女姐姐所在的南大。在我入学当天，我远远就看到了站在人群中的苏青诗，在一众校友的诧异下，仙女姐姐缓缓向我走来，还主动帮我拉起了行李。可此时的她又恢复了以前高冷的模样。一时间，校园贴吧里顿时消息四起，甚至有人将我们同框的照片拍了下来。苏青诗一直都是南大的重点关注对象，当众人看到他们的女神身旁出现了异性，话题迅速冲上了首页，不少人第一时间搜罗起我的全部信息。我也实在没有想到，在我入校第1天就成了南大的名人，而我此时正默默地跟在苏青诗的身后。我主动开口道：“学姐是特地来接我的吗？”苏青诗还是一副冷淡，怕你不认路，看在认识的份上，帮你一次。我心中一乐，这借口也就忽悠一下小孩子。苏青诗看了我一眼，道：“他们有没有要你的社交账号？”我微微一愣，他们是谁？就是那群接待新生那些志愿者们。我摇了摇头，没有，他们想让我留来着，不过我没有。苏青诗似笑非笑，看来你挺受欢迎的吧？我有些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是那些学姐们太热情了。很快我们停下了脚步。好啦，这就是你的宿舍楼了。没过多久，仙女姐姐带着我便到了我的宿舍外。苏青诗出现在男生宿舍地带，顿时引来了不少吃瓜群众。学姐再待下去恐怕会被更多人围观，于是连忙道：“学姐，你先回去吧，我自己进去就好了。”苏青诗也是注意到了周围越来越多的男生，眉头一皱，随即和我打了声招呼就离开。就连他自己都觉得自己有些疯狂，自己居然会带着一个男生来到男生宿舍。不用想，校园贴吧里肯定会出现关于自己的事迹，不过他从来都没有在乎过那些。如果计较，那他这几年得活得多累。进入到宿舍后，室友们已经到齐了。出乎我意料的是，宿舍好像重新翻新了一遍，非常干净，根本不用打扫，想都不用想，肯定是老爸安排的。室友们都还挺友好，在我归位后争着抢着要请客吃饭。我笑了笑，随即道：“哥几个都别争了，这顿我请。”其中一名自称狗神的室友有些好奇道：“寻哥，不知道为啥我怎么看你这么眼熟呢？”我无奈的笑着摇了摇头，可能我是前段时间网上爆火的首富之子吧。原来是什么玩意儿？
狗神瞬间瞪大眼睛，其他2名室友也是震惊的看着我。我有些尴尬的缩了缩脖子道：“请客这种小事不算什么，哥们还是有点实力的。”反应过后，室友们立刻认我做副，接下来的4年里求我照顾。在我们4人打定主意后，便前往菜品比较好的第2食堂。大学很多都是不止一个食堂，而他们也有区别。1食堂更多的是学校自己经营的，2食堂则是承包给外面的商贩，口味比较多。4人走在校道上，同时也是好奇的打量着四周，好多美女，哦不是好多美丽的风景。这些风景很白很亮眼。我的颜值算是比较拔尖的，身高接近1.8米，留着一头碎发，一张脸又白又好看，是小鲜肉类型。一路走过，好几个女生都纷纷侧目。一行4人吃完饭后，时间已经接近了7点，几人一合计就晃晃悠悠的朝教室走去。班群一个标签着辅导员的头像发布了通知，马上就要进行新生班会。一个戴着眼镜的年轻男生走进教室，他手中还拿着一个文件夹，站到了讲台上。各位同学请安静一下，你们好，我是你们的辅导员。不出意外的话，接下来这几年就由我来带着大家度过美好的校园生活。我们之间的年纪差距不大，同学们平时生活中有什么不懂的可以随时找老师沟通，老师也会尽力去帮助大家。那么接下来就轮到同学们进行自我介绍了，每个人上讲台让同学们认认领。同学们的自我介绍都很有趣，来自5湖4海的学子们汇聚在一起，讲述着不同的故事。很快就轮到了我，在我走向讲台的过程中，我清晰地听到了几个女生的窃窃私语。我一直对自己的颜值没有太多的关注，觉得自己的长相很大众化，但现在好像并不是这样子，而且我的身份好像也被不少同学认了出来。直到散会后，同学们对我的议论都没有停止，因为今晚是新生入学的第1夜，学校周围的烧烤生意非常火爆，我们室友4人也在其中。不过我已经趴在了桌子上，狗神还不断地向我嘲讽：“你也不行啊，熊哥，首富之子就这酒量呀。”而在我身后大概10几米的位置，有2个女生正在等红绿灯。路灯下，2个女生高挑性感的身材惹人眼目，颜值更是美得冒泡。特别是其中一个穿着长裙的女生，侧颜冷艳高贵，让人一眼望去便升起高不可攀的既视感。不少人都惊呼道：“世间竟有如此绝尘的美女！”我迷迷糊糊地睁开眼睛，怎么看起来有点眼熟啊？可抵不住头顶传来的一阵晕眩，还是重重地趴在了桌子上。狗神眼珠子一转道：“哎，哥几个，要不要打个赌？赌我能要到那2个美女其中一个的微信？就你！”狗兄，别去丢人了，人家什么层次你心里没点数吗？一名室友不屑道：“你要是要到了，今晚我请客，腰子要多少有多少。”狗神一激动，直接灌了一口2锅头就要起身，可这时身旁的室友却忽然拉住了他：“狗哥，他们过来了。”只见马路上绿灯亮起，2个女孩朝着林寻等人的方向走来。卧槽，该不会是来找我的吧？哥的魅力这么大吗？狗神忍不住道。同时，随着2名女孩越走越近，不少人都看清了她们的庐山真面目。快看，那是校花苏青诗，还有大美女江云晓。天，她们怎么下凡了？苏青诗，我喝的有点多，耳边嗡嗡的。不过我好像隐约听到了仙女学姐的名字。苏青诗与江云晓今晚也是团建，毕竟刚开学，宿舍都要聚一下。而在2人正准备回去时，苏青诗隐约听到了我的名字，她目光一瞥，还真的看到了真低着头、醉醺醺的我。虽然看不清脸，但她认出那就是我。于是她就走过来了，距离我不到3米时，忽然狗神拦住了她。苏青诗黛眉微蹙，有事吗？狗神看着眼前的美女，眼神也是呆住了。他从来没见过这么漂亮的女生，一时间他社牛体质直接被压制，说话都有些结巴。那个学姐，能不能？不能。苏青诗淡漠开口，直接打断了狗神的施法，无非就是要他的联系方式，他已经习惯了。室友们见状没心没肺的笑了起来。随后苏青诗绕过狗神来到了我的身旁，我也闻到了一股清新的芳香，缓缓抬起头，有些醉意的目光落在苏青诗的脸上。我去，你是仙女吗？话一出口，一旁的江云晓就笑出了猪声。苏青诗嘴角轻轻扯了一下，似乎是想笑，但还是硬生生忍住了，轻声道：“怎么喝这么多酒？”狗神几人此时也都酒醒了几人，愣愣地看着这一幕。卧槽，这是什么操作？传说中的校花居然主动跟林寻说话，周围其他人也是纷纷疑惑起来，他们都在猜测我跟苏青诗是什么关系。毕竟这么久以来，苏青诗可是零绯闻的，忽然冒出一个能让女神问候的异性，这也太让人震惊了吧。苏青诗看了狗神一眼，几人中也只有他还算清醒。同学，你们一个宿舍的吗？哦，是的，林寻喝的有点多，麻烦你们送他回去吧。肯定的。那个学姐，你认识林兄？苏青诗看了他一眼，说道：“认识。”说着还把他的外套搭在了我的身上。江云晓赶紧补充道：“岂止是认识，还挺熟的。”这顿时让所有吃瓜群众集体惊呆，碰上如此大瓜，许多人都纷纷拿出手机将这一幕拍了下来，配上文案：震惊。南大新瓜校花苏青诗现身烧烤摊，疑似去接喝醉男友。第2天，我刚一醒来便被3个室友包围，狗神更是一巴掌拍在了我的屁股上。没想到你小子居然认识苏校花，还不快如实招来？而我却对昨晚的事情毫无印象。苏校花，你怎么知道我认识苏校花的？随后听闻狗神的一通讲解之后，我的嘴巴都张成了 O 型。看到床边搭着女性外套，我才确认了事情的真实性，自己竟然一点都不记得。嗨嗨，你是没看见学姐当时的神色，温柔的跟传闻格格不入，现在估计全校都传开了，你小子怕是要成为名人了。狗神激动地说着，眼神中还带着羡慕的神色，而我却有些犯愁。这波操作估计又要给仙女姐姐带来不少麻烦。随后我赶忙拿起手机给仙女姐姐发去消息：不好意思啊，学姐，我昨晚上喝多了。而苏青诗也很快便发来了回复：真是个小笨蛋，自己多少的量都不清楚吗？我赶忙转移话题：学姐，谢谢你的外套，等我洗干净了就给你拿去好。苏青诗看着回复，脑海中浮现出此时我脸上尴尬的样子，嘴角忍不住勾起了一丝微笑。不过接下来还是要先处理一下校园贴吧的事情，现在校园网上全都是在寻找我的信息，不看不知道。刚一打开，我的脸色顿时就黑了下来。我确实火了，不过很多的帖子都是在说我配不上学姐，是鲜花插在牛粪上，让我血压差点炸裂。不过我很清楚，他们不过就是
就是在嫉妒我，都是无能的狂怒罢了。下午，班长在班群里通知让我们前去领服装，看来大学生军训马上就要开始了。军训的第一天，在一声声酸爽的哀嚎中，教官总算吹响了休息的口哨，所有人如释负重。我和室友几人也是累成了狗，狗神更是直接瘫在了地上。不过中场休息的操场上还是蛮热闹的，不少等在场外的学长学姐都拎着冷饮纷纷过来看我，有给女朋友送奶茶的，有给暗恋的人送汽水的。忽然，狗神双眼一瞪，猛地坐了起来。林寻，林寻，快看，你女神！狗神说着，还激动地指了指不远处的地方。只见苏青师一手撑伞，一手拿着一瓶矿泉水向操场上走来，而苏青师的入场顿时吸引了一片目光。哇塞，南大的校花她怎么会来操场？不会吧？谁上辈子积德了能让苏大校花送水？当苏青师在3连方队停下时，众人才接受了校花不是路过的事实，一双双好奇的眼睛瞪得像铜铃一般。教官也是没有见过这么好看的女孩，茫然地问道：“你好，请问你找谁？”苏青师看了一眼方阵道：“我找林寻。”林寻。顿时方阵内便起哄来，目光纷纷向我投来。狗神也是一副恨铁不成钢的表情，捅了捅我道：“哥们，你怎么还坐着呢？”我回过神来，连忙站了起来，拍了拍灰尘屁颠的小跑到仙女姐姐面前：“学弟，给你的水。”我有些受宠若惊，虽然是想确定一下，但手已经不自觉地接了过来。“你好好军训，我就是来看一下你，注意防晒。”“好的好的，我会注意的，学姐。不过我还是有些担忧，学姐，你给我送水会不会对你有什么影响啊？毕竟苏青师的名气大得离谱，他这么做怕是会招来很多非议。”而苏青师却淡淡道：“我给你送水，还轮不到别人来管。你好好军训吧，我走了。”说罢便留下来一道绝美的背影，强势。真强势，不愧是我喜欢的女孩。学姐走后，在无数目光的注视下，我有些不知所措。不过我并没有注意到的是，隔壁方阵一名身穿军训服的女生正地看着我，此人正是苏晴，她也成功考上了南大，不过与我不在同一个专业。虽然她并不是为了我才来南大，只是再次见到那个曾经对她百般好的男生时，她总觉得自己错过了什么。在大学生军训期间，晚上一般是大家的娱乐时间，不少人自告奋勇地上前展示才艺。很快，第一个勇者就出现了，有了第一个就有第二个。但此时的场中，隔壁连的一名女生在唱完一首歌后忽然道：“教官，我可不可以邀请一名同学来与我合唱？”此言一出，不仅教官的眼睛亮了起来，就连吃瓜群众都激动的起哄。教官好奇地问道：“你想要邀请谁？”然而女生的目光却忽然落在了3连的方向，诺诺地开口道：“林寻同学，我可不可以邀请你与你合唱一首歌？”众人闻言纷纷起哄，还重复喊着我的名字。我有些意外，不过我还是站了起来。“林同学你好，我叫楚微微。”我也礼貌地回应了她。眼前这个女孩长得很好看，画着淡淡的妆容，身材高挑，看上去就是一个非常自信的女孩。不过我并不为所动，反正没有仙女姐姐漂亮，我只喜欢仙女姐姐。我腼腆地问道：“那个要唱什么？”可楚微微却看着我笑道：“在那之前，我可不可以先问你一个问题，你有没有女朋友呀？”此话一出，顿时又是一片吼声。面对突如其来的提问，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咽了咽口水，还是说道：“没有呢。”话音落下，不少男生也是松了口气，看来我和苏校花不是男女朋友的关系，这才让他们放下心来。另一边，苏青师刚从图书馆回到寝室，江云晓就一脸八卦地凑了过来：“诗，你上午去哪了？”苏青师淡淡道：“图书馆学习。”江云晓一副调侃的模样说道：“哟，学习？咱苏大校花学习都学到操场去了呢。”显然江云晓已经知道了苏青师早上给我送水的事情。江云晓明显感觉到苏青师在这段时间像换了个人似的，这么快就传开了吗？何止是传开了，都闹到隔壁学校了。苏青师淡淡的点了点头，在他的意料之中，本来他也没有想过遮遮掩掩。江云晓试探性的问道：“话说诗，你该不会真的喜欢林寻吧？怎么不行吗？”Oh my god， 这也太疯狂了吧！江云晓瞪大了眼睛，这件事要是传出去，恐怕整个南大都要抖3抖了。苏姐姐，话说林寻她知道吗？她需要知道吗？好有道理，我居然无力反驳。苏青师没再管已经疯掉的闺蜜，想想这几天发生在她身上的事情，就连她自己都觉得有些不真实，自己的行为好像是在主动追求我。苏青师想着想着便点开电脑，鬼使神差地登录了校园网。她很好奇最近有什么样的绯闻，不过无意中竟忽然看到了一条视频，标题上写着军训晚会表演，而视频中正是我与一名女生并肩合唱的时候。看到这一幕，苏青师莫名的有些不舒服，不过好在我还算老实，沉浸在自己的歌声里，始终都没有看身旁的女生，直到曲中退场。苏青师无奈地摇了摇头，看来我的女人缘是真不错呀，包括上一次见过的苏晴，都是一些很漂亮的女生。苏青师随后眯起好看的眸子，危机感。他从来都不会有什么危机感，没人能争得过他。时间一天天过去，历时半个月的军训也终于结束。我本想在当天约见一下仙女姐姐，可突如其来的暴雨仿佛是在给我开了个玩笑。这时，宿舍中正刷着手机的狗神突然惊呼一声：“兄弟们，好多妹子都被困在食堂了，都在等着送伞呢！你只要把伞送过去，那爱情它不就来了吗？”说着，在我们几人无语的目光下，狗神傻笑着背着伞便跑了出去。不过这场雨下的的确很大，雨势简直要将整个南大淹没。正在我看着大雨发呆时，手机忽然震动起来。我拿出一看，页面上出现了仙女姐姐发来的消息，是一张雨中的照片。如果我没猜错的话，是从图书馆拍的。难道仙女姐姐在图书馆？我好奇地问道：“学姐还在图书馆吗？带伞了吗？”苏青师回复没有，我当即便反应了过来，仙女姐姐这是被困在图书馆了呀。想到这里，我不敢耽误时间，噌的一下便站了起来，在室友们无语的注视下，我也傻笑着跑了出去。此时的图书馆中，一众学生正站在门口的房檐下不知所措，而图书馆2楼的苏青师此时也坐在靠窗的位置，看着窗外发呆。打开手机，看到与我的聊天话题终结于他发出的没有2字，我便没有再回复。不会吧，这家伙难道来找自己了？苏青师无奈的摇头，他发来照片只是单纯的分享，只是看到下雨天，他有些许的情绪波动。忽然，他的余光瞥见了一抹黑影，瞳孔瞬间放大，在雨幕中，年轻
强能看清那个少年。下一秒，苏青狮直接站起身来，推开椅子便朝楼下走去。我也没有想到这一场雨下得如此之大，尽管我的雨伞已经完全将我盖住，但从宿舍走来依然淋湿了一大片。看到仙女姐姐后，我顿时大喜。只见苏青狮着急地走了过来，一双清淡的目光中隐隐地透露着一丝心疼。少年因为淋了雨而瑟瑟发抖，可依旧一脸傻笑地看着他。苏青狮的心中像是某个地方被触动了一般，也许他永远不会忘记滂沱大雨中一个傻子般的男孩朝他奔赴而来的一幕。不过同时，周围不少同学都传来了窃窃私语的声音，让我眉头皱起。我倒是无所谓，但是我不想仙女姐姐被非议。正当我打算警告众人时，苏青狮忽然开口道：“冷吗？”我闻言立马傻笑起来，不冷。随后拉起我的手，举着伞便向外赶去。雨果然很大，我们刚走出几十米，苏青狮的鞋子就已经湿完了，泥沙溅到她的百褶裙上，斑斑点点的湿迹显而易见。这还是我将伞向苏青狮倾斜的情况下，而我此时早已全身透心凉。学姐，我送你回你寝室吧。我大声对苏青狮道，而苏青狮却摇了摇头。去南门。我闻言一愣，南门？去那里干嘛？不过我也没多想，扶着苏青狮朝南门走去。可能是老天不忍心看着这么漂亮的女孩淋湿，雨势渐渐的小了起来。随后我们两人来到了一处停车场，苏青狮从包包中掏出一把钥匙，下一秒，前方不远处一辆车子的车灯亮起，上车。而我此时还在惊讶当中，没想到仙女姐姐居然还有一辆车，看来仙女学姐的家境不错呀。车窗封闭，世界一下子安静了许多。不过我很快反应了过来，有些拘谨道：“那个学姐，我坐车里不会弄湿你车吧？不要计较那些，反正也已经湿了。”我闻言乖巧的系上了安全带。那学姐，我们这是要去哪？我好奇的问道。苏青狮并没有回答我，而我又忍不住看向她。仙女姐姐的侧脸真美，使我不禁又发起呆来。看什么？我害羞道。学姐，你怎么这么美？天生丽质。嗨嗨，学姐你还会开玩笑呢？为什么不会？我也是人。不，你是仙女。苏青狮内心无奈至极，弟弟，你这样聊天让我怎么接？不过能在我口中听到这种评价，苏青狮心情不由得愉悦起来，就连嘴角都掀起一丝丝笑意，连他自己都没有察觉到，而我却捕捉到了。随后我有些好奇地问道：“学姐，你有没有看贴吧上的帖子？这么快就知道贴吧了？”我有些憨笑道：“是从江学姐那里听说的。”然后我就注册了一下。学姐，那我问一下你哈，你对现在贴吧上关于咱俩的绯闻怎么看？绯闻？苏青狮面带疑惑，有些人意外拍到了我跟学姐的对话，在贴吧上发表各种言论，还有上次我军训的时候学姐给我送水，也被他们议论了。学姐，你不生气吗？生气什么？生气他们说我们俩是男女朋友关系。苏青狮轻笑道：“那你希望我们是那种关系吗？你喜欢我吗？”